太对啊。什么呢？其实就是什么呢？是大周期影响小周期啊，大周期影响小周期，小周期被大周期影响。你比如说像这个地方，啊，我们在 MT4 里面可以看周期看得比较清晰一点。你比如说像这个地方，这是澳美，我们在这里看一下。好，这一根 K 线，如果我们现在这个四个小时 K 线，我们换到五分钟，它会出现一个非常多的一个上涨，就是在五分钟级别啊，就是在五分钟这个级别，它会出现非常多的上涨。好，大家可以看，你可以看到啊，这个位置。刚才是在四个小时级别，我们可以看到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上涨啊，在四个小时级别，而五分钟级别呢，不是，在四个小时级别我们看到的一根大红柱啊，在四个小时级别我们看到了一个大红柱，然后我们现在回到五分钟级别，我们看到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上涨啊，非常大的一个上涨。那么在五分钟这个级别来了一个非常大的上涨，它是不是就代表着筑底成功了呢？它是不是就代表着筑底成功了呢？我们在五分钟级别里面。我们觉得它已经筑底成功了啊！这个时候，我们在五分钟级别，我们觉得它已经筑底成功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已经筑底成功了，因为什么呢？它已经非常成功的破掉了这个地方颈线位嘛，这个地方是颈线位嘛，它已经非常成功的在五分钟级别破掉了这个颈线位。但是我们现在回到四小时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它是有一个回调，然后这个地方呢，它也确实反转了，这个地方确实也反转了，在四个小时级别它确实已经反转啊。这个地方举例子举得不太好啊，四个小时的颈线位啊，对，我们来看一下四个小时的颈线位在这个位置，四个小时颈线位在这个地方，哎，刺破了。但是没有站稳，刺破了没有站稳，还是最后下来了。你可以看到四个小时的颈线位它刺破了没有站稳。好，这个昨天我说过一句话，我说在这个的时候它竟然，哎，等一下，我要重新来看一下，它是在四个小时一个级别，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关系。这是最低位，后面的不看，现在这个盘面，如果把这个作为头，然后把这个呢作为一个肩膀啊，把这个作为一个肩膀，把这里作为一个肩膀，这里作为一个肩膀。目前来看，我觉得其实从这个趋势来看，目前来看其实是成立的啊。目前来看这个地方是成立的，就是。在四个小时级别这个地方反转是成立的啊，四个小时级别反转是成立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它还是跌破了。那么这个地方怎么去解释呢？那就没有办法解释了，那就是有的时候就会出现像这种情况，没有办法用我们现在的这个战法来解释。唯一能够解释的地方就是，它的这个前高点没有破啊，它唯一能够解释的就是前高点没有破。没有其他解释，因为只能是理解成这个地方是在洗盘啊，这个地方是在洗盘。我们看一下这根 K 线，它为什么这个地方突然是戳破了？戳破但是没有上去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五分钟级别，我们来看一下是走了一个什么情况？洗
非常快的上去，然后又非常快的下来，就是洗盘。啊，看到了啊，看到了，就这里，这里明显是洗盘啊，这个地方大家看得出来吧？五分钟级别，大家看得出来吗？明显这个地方是一个洗盘啊，戳破，这个地方明显是一个洗盘，大家看得出来吗？啊，大家看得出来吗？明显是一个洗盘，就一个上影线戳破，然后直接就下去，明显在五分钟级别就是一个洗盘。所以这个地方，如果我们把四小时，我们现在再回到四小时，如果这个地方我们没有看成，就是这个地方没有戳破啊，这个地方没有戳破。如果我们这个地方就理解成在五分钟级别的时候，我们看到这个地方是没有戳破的，我们理解成这个地方是洗盘，那么其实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理解成现在它这个头肩底它就不成立了，头肩底它就不成立了，这个柱底的这个功劳，现在我们先看这个位置，先看这个位置，先看能不能破，破了以后，好，破了这个位置以后，我们再看会不会破这个位置，破了以后，我们再看会不会破这个位置，破了以后，这一个底部就肯定要破啊，这个底部就肯定要破，这个底部就是在四小时级别是一个假底啊，这个四小时级别就是一个假底，就这个意思，大家理解了吗？就是大周期会影响小周期啊，大周期会影响小周期，但是呢，这个洗盘这个东西确实没办法啊，你比如说像这个地方来一个上影线，你这个地方如果你要不看小周期，你可能认为这个地方后面还要再涨，啊，如果在四小时级别，你就认为这个地方还是要涨，啊，如果你不看五分钟级别，你就认为我们甚至现在换到一分钟，我们看一下是不是一个非常快速的一个上涨下跌啊？我们看一下一分钟级别，因为洗盘，什么叫洗盘？就是非常快的上涨，然后又给你下下来，啊，这就是洗盘，就是给你一个假象，啊，这个东西没有办法去那个啊。我们作为这个，我们又不是当庄家，我们没有办法去能够避免这个问题啊。这个跟大家说，你说这个东西洗盘怎么办？没有办法啊，我直接告诉你，没有办法，没有解决方案。那庄家想玩你，那确实那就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那庄家想玩你，那就只能是被他玩。
就找不出来了啊，一分钟级别完全就不知道在哪个地方了。好吧，那这个反正就这样吧，看你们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啊，看你们还有什么其他问题。